最好的时光演唱会在南昌举行巡演首站，也揭开了杨钰莹歌唱的神秘面纱。整场演唱会，杨钰莹的服装如梦如幻，配合演唱会四个色系的主题，身着巨大裙摆婚纱如白雪公主，红色的长裙婀娜多姿，黑色的蕾丝装大秀性感，香槟金礼服则高贵典雅。而甜歌玉女在自己的首场演唱会上演唱了《月亮船》《心雨》《等你一万年》《我不想说》等经典歌曲之外，最意外的惊喜还演唱了英文歌《Baby》，陈慧娴的粤语歌《红茶馆》及爵士风格的《我的歌声里》。用杨钰莹自己的话说，我是想给大家展现一个不同的我。